林煌陈会长哈、啊，陈理事长，另外也阁有咱啊，咱嘉义市中央教会咱黄会长哈，黄会长啊，各位议员哈，各位议员，也阁有咱啊，宋院长哈、啊，宋院长啊，信赖台湾知友会哈、啊，全国咱刘国荣刘理事长，以及咱前中东部左右。左主席，左龙泰左主席哈，还佫有啊，大家可能知影，我家人有一个阿姑啦吼，天堂中的诸位，其实我嘛有一个伯啦，伫家面前吼，咱社风庙的罗英传董事长，对我非常疼惜，非常疼惜。好，还佫有吼，咱这个新台医学院的老师吼，林老林教授啊，林教授。好、啊，各位学长、同学、学弟妹们啊，啊，各人嘉义市百工百业哈、啊，各位理事长哈、啊，各位理事长啊，啊，各位在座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哇，今天非常欢喜，因为来到嘉义市，成立信赖台湾基金会啊，我伫遮想要感谢咱来啊王美惠。王立伟啊，甲张召集人以及咱各位共同筹备，更加要感谢吼，咱家己是各界，大家踊跃参加，所以咱信赖台湾基金会，才有法度通如期成立，成立个连接，用一个钟，甲大家说多谢，多来谢多谢，谢多谢。从今以后，咱拢是台湾队哦，听台湾，听台湾，好唔好？啊！另外，王美惠委员伊特别提起，伊讲伊要为用甲对家己市的拍拼，得到咱家己市的认同，啊来当选立法委员的任。所以我伫遮嘛要邀请各位，咱大家共同拍拼，为台湾拍拼，得到全国乡亲的认同，来得到高票当选总统的当选，安尼好唔好？好好好。所以吼，这个票。虽然是信赖台湾基金会成立啦，啊，当然伊连嘛要拜托大家，总统高票当选，王美惠嘛爱高票连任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。啊，咱信赖台湾基金会宗旨主要是疼惜台湾，支持台湾，守护中华民国台湾。有一首歌咧唱。母亲是山，母亲是海，母亲是河，母亲的名叫台湾，啊，为台湾争取多一点吼。台湾就是咱的母亲啦吼。你看，这么多年来，啊，咱安尼一代搁一代，伫台湾这块土地上，大家打拼。其实咱的成绩是得到国际社会肯定甲鼓励哦。你看咱的民主成就，根据《经济学人》的评比，诶，咱是亚洲第一名诶。哇，现在很有热血吼！啊，那根据《自由之家》的评比，台湾的经自由度啦，自由啊，诶，咱是亚洲第一名，啊，无论第二名咧，数一数二咧，诶，咱有咱很有热血吼。啊，咱的经济表现嘛，足好嘞！你看那个2300万人，啊，无天无啥物特别的天然资源，但是你看咱安尼一路辛苦打拼，2021年的时阵，咱台湾的经济体已经是全世界第21名嘞，下底个都鼓落去了吼。未来全世界发展啊！无论是智慧化，还是讲咧因应气候变迁、净零转型，拢需要科技啦。这个科技上基本的、上关键一个产品，就是半导体。全球先进制程90%是掌握伫台湾的，安尼台湾有了不起啊！有了不起啊！所以呢。咱一定要信赖台湾，只要咱团结合作，
继续在民主这条路途上继续去行下去，经济好好啊发展，我相信咱一定有法度一代比一代搁较好，一年比一年搁较进步。咱台湾一定会咱伫社会上得到搁较大的肯定甲鼓励，大家拢平平，台湾平平。台湾未来要发展，嘉义市绝对袂使缺席。嘉义市对台湾非常非常重要，伊的重要性啊非常多。今仔日我简单甲大家报告几项。你讲咱阿里山，阿里山是台湾的地标啦，有那是全世界认捌台湾的标志。你看百多年前开始，阿里山的林业为台湾换来你看偌济经济利益，所以呢，蔡总统也知影，嘉义市对台湾重要，阿里山对嘉义市有真大意义，所以前日咱就议定的时阵，为了要改善阿里山啊，这个开车沿线安全，哇！决定二十亿的来搭桥，这条路是阿里山。哎，阿里山的这个小火车吼，这嘛是全世界真难得看到。那现主席陈建仁院长五月份顶个月都确定一个计划六十亿，就是讲不只是在过去安全的基础上，即卖要扩大哦。可以当带来嘉义市的经济利益。第二点，我要甲大家报告是，嘉义市是台湾民主的圣地啦。哦，大家拢真清楚嘛。你看这个啊，张博雅，哦，啊个张文英，哈、哦，因家婆也意外，都因妈妈柯世贤，啊，柯世贤律师啊，市长，柯世贤市长有那是。阮伊家节目啊，伫基层从事医疗服务啊，济世救人。另外咧嘛，从事政治工作，啊来推动大家是进步。伫伊迄个年代啊，吼、哦，柯世贤代表是啥？代表就是民主的精神啊。所以咧，有家己是柯世贤市长以外，哈侪民主运动的人士，所以推动台湾民主的发展。所以台湾是对台湾是非常非常重要。那天主席台湾的民主啊，吼、哦，不只是提供，予咱两千三百万人伫咧这个制度上会当自由发挥、运用创意来推动经济发展之外，天主席咱台湾的民主的价值，嘛是含全世界民主的电影合作会已经有法度能发挥。保护台湾安全的公民，大家讲是不是？大家讲是不是？但是民主到底是啥意思呢？其实我自加入民进党第一遍参选的时阵，伫基层听着朋友在讲的，上简单的一句话就是：民主，民主，人民做主啦，人民是国家的主人。另外，我认为。民主还佫有另外一种嘅变化，就是多元尊重嘛，多元尊重。啊，什么来叫做尊重呢？我利用林湘雅教授嘅一段话，甲大家报告。林湘雅教授就是真无偌久，伊坐伫国台中捷运，啊，因为公安意外，不幸失去宝贵性命，来这位教授，伊拄住伫。咱隔壁家己啦吼，伊讲一段话，伊讲吼，伫个母亲的土地上，自己决定咱要爱什么款的国家，而且积极去改造，这叫做尊严，这叫做尊严。咱是有尊严的国家，咱是有尊严的国民。所以咱会当根据咱的想法来建立咱所想要爱国家，
大家都对不对？对。對對對，但是咱照着平常啊，教授的话，我小弟我啊，运用一下。在母亲台湾这个土地上，任何一个族群，无论是原住民、客家，还是本省、外省，拢爱有伊的权利。伊有伊的权利，根据伊的想法，来过伊家己的生活，即嘛叫做尊重，嘛符合民主的精神，大家讲对不对？对。啊，甚至无同款性别的人，嘛会当伫台湾母亲这个土地上，根据家己的想法来过伊想要过的生活，这嘛是尊重，嘛是民主的精神甲意义，大家讲对不对？有。大家讲对不对？所以最近，民进党有发生性别的事件，他们讲这是真遗憾的代志，但是民进党一定要严肃面对，吼，严肃面对。我除了公开甲受害者以及甲台湾社会去洗礼之外，我嘛特别提起，面对着职场霸凌，也就是性别事件，无需要大局为重，因为每一个人，伊本身人身的安全，甲伊的权利，比啥物款搁较重要。大家有赞成无？哇！所以我昨昏有主持民进党中东部主管会议，我有来利用这个机会，甲咱家己去。咱各位辅导乡亲是大宝贝，我提出三项公务革新。第一项，就是建立快速、迅速的机制。过去有性平的案件，都要中常会通过，才会当来申诉。即个唔免，会当直接找秘书长申诉。唔免搁再上过去找伊的主管，唔免，啊嘛唔免经过中常会，直接找秘书长。另外，性平委员会这是咱新成立的一个单位，伊吼新设立一个信箱，网络的信箱，里头人拢会当直接写批到这个信箱来投诉。这个信箱甲性平部的主任李彦龙律师看得到名，就是要保护申诉人的隐私权，不爱让伊受到任何的压力。第二点呢，就是秉持零容忍的原则来处理。这什么意思呢？这代表是咱任何一个人，拢有百分之百绝对的权利，自己的身体。免于别人的侵犯，这是基本的人权。所以任何申诉的案件，性平，咱性平部一定会召集专家学者进行调查。一旦查证属实，一定开除，而且永远无必要动手，无必要动手。如果受害者有啥物困难需要帮忙，民进党嘛会甲伊帮忙，包括心理辅导、专家咨商，也是讲法律需要各种的服务。换句话讲，民进党会徛伫受害者的立场来面对这个代志。如果真正情节严重，该依法就依法。那总共检调单位。要来调查，民进党中东部嘛绝对配合调查。第三呢，就是修改党内规定，强化性平机制，加强性平教育，建立一个更加性别优势的工作环境，
下面这款的代志以后搁再发生，大家有赞成吗？有赞成。民进党的态度真清楚，就是严肃面对任何错误啦。民进党几十年来受到台湾社会疼惜和支持，民进党绝对袂使腐败，一定爱和咱全国的民众合作会，有唔对，咱就改进。改进了后的民进党会当得到社会更加大的支持，共同为台湾打拼，安尼才有法度取得大家信赖和支持。大家讲对唔对？有。民进党来做模范，就是这个改革、解决问题这个代志，好、哦、来做一个标准，也希望讲未来，按中央到地方，也希望讲咱渐渐把这个性平的这个观念较重要性，互社会较侪人知影，互咱社会会当人如平等，啊，会当平权，会当和谐相处。我相信这是台湾未来的团结进步真基本的一项。大家有赞成啊？无？赞成啊？第三项加义词啦，对台湾的重要性，我认为啦，我个人认为是艺术啦，文化艺术。哦，当然加义词真侪真侪啦，啊，我特别吼要提起，就是陈金宝先生。你看伊真无简单诶，1926年甲1917年连续两年，吼、哦，去得到入选啊，日本帝国美术展入选吼，美国啊，日本吼入选日本帝国美术展，得到美术界上高诶荣誉诶，这真无简单。伫1947年，啊、哦，1949啊，啊，1949年，都即个228事件发生了后，伊和其他五个拢用六个大义慈义会参议员，啊去维持社会特殊希望，减少伤害，但无结果，结果迄个时阵啊，国民党的政府认定伊是叛乱团体，迄伊爱承认，承认了后马上就甲清算。但是伊的牵手足伟大，除了忍耐甲囝饲大汉以外，伊甲陈廷甫先生所留的18000件的艺术品，甲其他的这个重要文件甲留落来，这是不了不起，这实在是台湾文化的资产。我做台中市市长的时阵，今年冬天有机会认识陈廷甫先生的公子陈松光，伊的孙啊陈立博先生，因这两个弟仔吼，我妈做钦佩，因认为讲陈廷甫先生这艺术作品，虽然是陈廷甫先生所作，目前的所有款式因等等，但是伊认为这是台湾甚至世界共有的文化资产。伊无想讲，恁把这个陈廷甫先生任何一百度提出来卖，啊来过较好的生活，因为大家嘛知影陈廷甫先生赌这个竟然一号了200万、250万，一张明信片遐大，竟然是这钱。伊寄付予台南市美术馆一百新老病院的画图，一百一个画来。最近伊阁寄付一百，陈廷甫先生临终进前交代因兜的人，讲一百就是爱做传达物，任何图拢会当卖啦。但一百比赛一定爱留落来当家，伊把一百图阁送予台南市美术馆。伊嘛想讲，你甲因陈廷甫先生留落这个艺术文化资产来送予国家。伊即后来无想要本来可以甲卖掉伊安尼物件，
这款的精神实在是让我们非常敬佩。啊，咱家己家己是好山好水，好文化，所以有这款的精神的人，实在是真了不起。咱家咱宁波人家就更加的谢谢大家。我咧甲大家报告，文化对台湾太重要。科技那通像心啊翅膀，会通甲台湾带到真高一个所在。但是文化是咱的根啊，有文化人甲捌力，台湾是啥物款的国家？今仔日咱若讲讲无重视文化，咱就算讲科技真发达，伫全世界每一个场合拢有真好。而且个表现也赚真侪钱，但是人唔捌台湾，哦，所以我今仔日来到嘉义市，成立信赖台湾基友会，我特别发自内心提出三项，好、哦，阿里山，啊，民主，啊，甲艺术文化，向咱嘉义市人表示敬意，哦，向大家表示敬意，咱大家非常好。所以我未来台湾的进步发展，需要家己是继续去拍拼。那当然，今仔日伫这个时阵啊，台湾这个关键的时阵，上重要的就是咱台东话中央教会副院长所分享的和平的意义啦，和平的意义啊。到底这场的选举，是不是和平甲战争的选举？到底是不是？也就是讲，这场的选举实际上是咱要继续民主，坚持民主，继续行的地步。也就是讲啊，无安尼啦吼，就走向专制独裁这条路来行。我相信咱心肝内底拢有咱家己想法，但是我要甲大家分享的是，蔡英文总统伫5月20号。伊有发表全国性的演讲，伊特别提起，任何一个人，任何一个政党，拢无应该为着政治利益去犯病战争的恐慌啦。中国当然希望伫这场的选举内底制造战争的气氛啦，去逼台湾的民众。去选择伊所希望支持的政党，大家讲是不是？是。今仔日若总统这场的选举，是因为战争的惊吓，无法度他自己做出应该有的选择甲主张。安尼以后台湾的总统拢中国咧决定啊，台湾的民主嘛无法度继续去。都进步的平台，讲是不是安尼？是。来讲是不是安尼？是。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。啊，另外，我要甲大家报告，其实战争甲和平这战争不是咱决定的，实际上这是独裁者伊发起的，嘛不是讲民进党执政都一定会战争。你看过去八号山炮战、古宁头战役。一江山大陈老战役，啊，迄个时阵，拢嘛是国民党执政的感情，对无？和民进党无关系了哈。民进党阿扁也曾经做过总统，即摆蔡英文做总统，嘛无发生战争嘛，感情。是。啊，所以我伫遮要互大家清楚了解，伫个即场的选举内底，中国当然希望伫台湾制造。战争的气氛，安尼逼台湾的民众来支持特定的在野党，好，所以咱为着民主，咱一定爱勇敢捍卫咱本身民主的精神。大家讲好唔好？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另外，公平吼，我确实。我伫真侪公开场所，拢甲大家报告，和平有两种，实施有两种啊，和平也有两种，
真和平跟假和平。啊，真和平跟假和平中间的关键，就是有主权无主权。有主权，这才是真正和平；无主权，这是假和平。两岸澳门都是无主权啊，所以中国要甲提顿去，啊，中国要爱伊安怎，就甲安怎，所以咱必须爱清楚一点。啊，如果咱用二定话来讲，公义是和平的基础，无公公义和平是建立公义的基础上。啊，什么话叫公义？什么话叫公义？简单讲吼，我得请牧师指教，我的想法是公平正义，公平正义，两岸爱对等，爱有尊严的。台湾愿意伫公平对等吼，台湾愿意伫对等尊严的原则之下，含中国来对话合作，争取两岸人民的福祉，大家有赞成吗？如果若要对等，就要求台湾一定要放弃主权，接受九二共识这个中国的原则，这无符合公义的精神，也无符合圣经的价值，大家讲对不对？大家讲对不对？是啊，咱大家拢爱和平啊，咱大家拢爱和平。台湾有一个人希望战争，哦，但是爱和平一定爱靠得平，所以蔡英文总统这几年来领导，除了啦吼，秉持和平对立、民主对话四大原则，处理两岸关系之外，一方面嘛提高咱本身的军事力量，搁较重要的是和民主力量徛做伙。咱大家一定爱了解吼。咱千万唔通着先惊，心头爱了定，唔通着先惊。咱爱看清楚目前国际局势。目前国际局势是安怎？你看过去韩国为了要做生意是侵略嘛？但即摆唔是哦，即摆已经改变方向，已经和美国为首的民主阵营徛做伙。韩国的总统安怎讲呢？伊讲北韩的问题不是单纯南韩的问题，中国的威胁嘛不是台湾的问题，是全世界的问题。日本嘛是讲同款的话，日本首相嘛是讲同款的话。日本首相伫七大工业国会议开幕的时候就讲啊，伊讲台湾安全议题是全世界的问题。七大工业国要结束的时阵，联合声明，其中有一段是关于印太地区的议题，有三点真重要，我甲大家报告。第一，警告中国，伫东海甲南海扩军已经影响印太地区的和平稳定。第二，反对任何一个国家用武力、用威胁的方式改变台海现状。第三，反对任何国家用经济毒药着手国家。美国的总统伫日本国讲来，如果有任何国家用武力改变台海的现状，美国一定会反应。我甲大家报告一下，大概是什么样的了解？这是现主席国际局势面对极权主义的控制，民主阵营徛做伙，无必向极权主义低头，大家徛做伙。但另外一方面，嘛，愿意和极权国家大家来讲，好啊，讲好啊，对话。啊，这就是简单讲的，就是希望用比战来达到平静、平民战争，来得到和平。现主席国际社会行的路线是安尼。
大家准备，啊，准备第五部的，你看日本、韩国、菲律宾，包括澳洲、加拿大、欧洲，伊的军事医生拢提完，大家就是希望增加本身的力量，大家团结做伙。备战，然后呢，备战片面，简直发挥威慑的效果，避免战争发生。阿弥陀佛，当然得到真正好的，大家有想到吗？哇！这个是应该要行的。咱唔通看到国际局势已经行到遮来啊，啊，咱故意回头，啊，佫想讲像过去方式来解决，想要自己哦，自己和中国啊来解决。啊！来接受中国的要求，一个中国的完成，这不符合。哦，咱中国2350万人，也这个利益，这条路是不对的。哦，这条路是不对的。所以我最后我再次把大家报告是讲，当然面对中国的威胁，咱一定要严肃面对，咱要谨慎。哦，咱未使掉以轻心，但免恐慌。恐慌到讲放弃咱本身的主权，那一旦错误，咱要搁回头就无法度，就无法度。所以，若是讲咱沿着路放弃咱的主权，等于放弃民主，接受一个中国原则，归期尾行到尾后就是和集权国家斗阵嘛。所以，这场的选举真真正正是。民主和专制独裁选择，大家讲对不对？加油！咱民主信心加持，如果用心是话，咱团结一定，继续壮大台湾民主这条路。10月13日，总统支持大清点，立委支持王美惠，阿弥陀佛！好好，谢谢大家，祝我跳枪，感谢，感谢，咱们继续壮大台湾民主的这条路。让你进入